和你离开东京以后，出事了。出啥事体啊？哎呀，咱们衙内把林冲的妻子，把正年前几年的媳妇，做啥？废话嘛，看上他了。日比人情也配合也。那么阿生成功呢？成功就没事了。张真良这个不识抬举的贱人，他凶残，立即把衙内刺。不如我人工家还好，上天保佑。死是没死啊。衙内分析没死。那么这个女人呢？她还想活得成吗？最后一死夫妻。死了。哎呀，女呀，这桩事体不让林冲晓得不得了。就是呀，林冲这条汉子，听说自己的老婆给人家害死，他还罢休？不罢休呗。就是啊，因此啊，立下林冲总是害，莫说太愚无知心不爱，虽是我们三人一心悲。林冲不死啊，二位夫君，他活着，我们还有太平日子能过吗？礼不洗你也洗。不过现在不要紧，他烧死了。宋真日，太尉个争锋一里。我说林冲啊，林冲，你时而有知的话，知道是我陆谦害了你，不过你要报仇嘛，可就报不成喽，是不是啊？我说福安呐，那是。要想报仇难让那么是非只是在对。走，等一会儿，那我进去做啥？拨他的真面笔，少手节之位。掘他的家国徽，怕啥用上？勾搭东京去下，对，我让真名这句惠州东京他与米老乡，复明县长门路当然可以邀功请赏了。我说董超，你从今往后就甭再叫我以后了。那了，我要高升。对，那么女我哪你？你呀，你当然是发财呀！看你把的了。好哇！林冲听到这大位来的时候，人美宝目，唐拳咚咚，杀掉骨头，两手苗门。嘎！这陆七一呢，只生活法，杀伤力的听见语的嘎也好。斜走身来一个哈，本来这口就两手面门归让，现在这口就两手面门慢慢就让掀开来，妻子后方的庙里香一口，后方当中像立好一个人，鸡眉倒是红目有针，人眉宝目，手捧上枪，一个林冲。哦，要是一个林冲那发了后发上让面里香的叫，哈这个石牌一上去下。你是林冲？俺就是你累还不死的林冲。好啊，我说林冲啊，你看守草料场，擅离职守，该当何罪？罗着，你害得俺骨肉分离，你会想活命吗？你还想活命吗？我今天叫你做刀下之鬼。好啊，林冲真要试试你的刀法如何？刀法。林冲恨不得一枪砍我的单球带带了一口自家那个地位不好。那读三家的齐国之事立下来，玉面若起，周面是东朝，水里300人两江道，当中富恶空虚。林冲说你的事故是我一枪落落去戳他，这为非要紧，反一下子担负你为不死，因为落去有点本事。当
起个周密，东朝北域的水呀过来，这个事体随他而已。根本男人一动脑筋去了。倒不是娘我带落去虚发一枪，趁你小的辰光，趁这个当口，先入东朝抽他。那么我定定心心，一门心思，细目细想，在我落起来细水中。想到个人真那是目力杀气，人美宝目，手捧山枪，落着看枪。拿来，水村里小不辰光哈了，这跟乡委的一个节奏为猛震东朝民们去吧！真服要好个了。替我是搞一个中打法噶，是你黑黑的落去，但是心里说这个东墙呀，根本不晓得留下来林冲海啥人哇？海上落去我要慌，海上服我刚刚接。19年的36只最为上只啊！我今朝打算林冲不会放过落去来宰我，注定你的哈拉身体才走，囊中身体里去父啊，不能救父啊！又想到就许想，今朝3个人，一个人也不能够放退个天理洪灾。林冲上枪，他第一那里对准之父安百姓，这是照枪。根本万想不到背对飞枪，枪往这里个背上炸了，那么有人往这手里想插。那么个落去真个好吧？一塌瓜子3个人不离抽得2水，然是搞一个字，本事一副就里内囊弄翻，一口为好。林冲水里向上枪进，他水3头一把也得不得为分拔出来，村里拉出来几人娘，一刀劈他里再高。我是十相对比是拉起钢刀，对准这个林冲绿的一刀。我说林冲，你看刀，且慢，身体旁一劈，手起3个手里猛着里马门龙打，一推准备龙炸，噔噔，啪跳过去胸口里弹打龙宽上。我说林兄，林兄你林兄，骡子，林兄，你为何3番2次加害林冲？这不干我的事，是奉了太尉之命，我不能不来，不敢不来。我家娘子怎样？大嫂被高衙队抢入殿赛府，热笔澄清。大嫂不从，他投河死了啊！不关我事啊！骡子，林冲与你说，你想就你竟敢如此加害，真是不该。林兄，饶了我吧，饶了我吧。林冲与你何须？林兄，杀人放虎伤良心。林兄，今日相逢去你的林兄，守着刚。林兄，林兄，杀！